你们猜一猜，这只小狗在我们这能值多少钱？绝对让你们吓一大跳。我最少都值5000块吧。想多了你。今天赶集的时候，我到我们这个狗市逛了一圈，我发现我们这个小土狗啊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贵。最便宜的歪瓜裂枣都要100块，最贵的嘛就要1000多。像这一只白色小卷毛就要100块，长得稍微有一点潦草了。你们看这一只小狗长得像谁？是不是特别像小红雷啊？它跟小红雷小的时候长得一模一样。我问了一下老板价格，他说要500块，真的是吓了我一大跳。然后我就问那个老板说我们家这只小狗能值多少钱，他居然跟我说我们家这只小狗能值400块，还问我卖不卖。一听我就笑了，这一只小狗可是我们家大黄的独苗小狗了，大黄宠得不得了，我怎么可能舍得卖掉呢？区400块钱，哼哼，算你识相。区400块。大黄，你追我干什么？你不是说不卖小狗吗？我就是带小狗出去溜达一下，过几年就还给你啦。我信你个鬼！赶紧把我孩子放下来，别逼我咬你！哎呀，别追啦，我都跟你说是溜达一下小狗，溜达个3、4年我就还给你啦。着急什么？不要着急，别追了啊！我信你，我就是狗，看你能跑到哪里去。怎么不跑了？你倒是继续跑啊！我实在是跑不动了。啊，对的对的。大黄呀，这只小狗长得一点都不像你，你都不让我卖掉吗？不要，我不会让你卖掉我一只小狗。好，我成全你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！刚刚我开玩笑的。